各地方政府可以因应他们的各地方的所谓的疫情，还有他们的民情跟他们的需要，做出一个最适切的判断，这没有所谓的同调不同调的问题了。就是微解封之后呢，我们开放有条件的内用，但是其实很多县市都没有跟进。那中央地方不同调，也让很多民众觉得说很错乱。那我们指挥中心这边会有进一步的说法，或是再更明确的一个做法吗？有些是学的那太紧。那又觉得好像是开放这个所谓的内用，那有些单位有些人就觉得太松，所以这都是一个在两难的情况了。那在外用的部分，我们昨天在里面有说规范的地方大家照规范走，那像松绑的部分是属于指引，那各地方政府可以因应他们的各地方的所谓的疫情，还有他们的民情跟他们的需要，做出一个最适切的判断，这没有所谓的同调不同调的问题了。因为我们的规定，就是当大家可以在这一部分里面三级警戒的一个范围区域里面，可以做一个弹性的运用，做出最适合地方的一个判断。就这个防疫的强度，跟所谓的防疫的疲乏，这两边是一个拉锯战。强度太强，那可能就违背了强度的事情就多，防疫的疲乏就会及早出来，那反而就损害了防疫的强度，这也是在这两者取得一定的平衡。那我相信地方政府也都是会从这两者去做一个取决了哈。所以常常会讲说，在防疫期间这些管理的措施都会做滚动式的调整，那也是这个道理。